今天要讲的是我们的给水跟排水管在地面的时候，我们如何去做管边的防水的动作。因为我们今天这道墙它是轻隔间的，所以它后面是轻质管墙，那水很容易在我管边没有做好的防水的时候，它水会从这边去渗下去。那今天我们如何做这个地方呢？在我防水之前，它后续水电会跟它的给水会做结合嘛？那我们现在这个大家可以看到，这边是做的比较密一点，防水其实影响到我之后要接管的动作，所以水电它会先把这边旁边修开，那修开了以后，让我后面可以去做结合。那接下来我极端去把它接上去，接上去以后，旁边其实你还是要让它有空哦，因为我现在水电还是没有做结合，所以必须开来让它做结合嘛。对，那之后水电在安装好，确定没有问题了。在衔接之后，我会从旁边先打实力控，包含是我管边的部分，我会打实力控。实力控以后，然后就是做成它有防水状态。那之后我先修饰盖法，再把它盖上去，其实这整个地方就是完美的。